慧老师，尊敬的培训师，尊敬的师姐师妹们，大家好。我是来自广州，我今年78岁了，我叫于建玲。我跟大家没什么大事，就把我的学长生学的经过认真的给大家汇报一下吧。我第一次是去年，我女儿第一次把我骗来的。她说：“妈妈，无锡的景好啊，你上无锡去旅游去吧。”我说：“把我机票都买了，你去不去吧？”我说：“那买了我就去呗。”去了以后啊，他没看见景，他把我扔到这么一个学堂里来。我一看，我说这哪是旅游啊？我说不行，我要回家。完了，我就没让我女儿了，我也不好好学。为了这讲课吧，我也不听。完了，一直同学之间调着我，谁靠着我，谁不合适了，我也不给他调。我就这么玩，像个小孩样的。上课我也不听。完了，到了第二天中午了，第二天头午了，挨着我一个师姐，她就在那挠，就刺挠。哎呦，我一看，我说你咋的了？她说你看我这个腿，比我这个衣服还深这个事儿。哎呀，我说你别上医院看看，她看也看不好啊，晚上刺挠睡不着觉。我说你赶紧找魏老师，你举举手叫魏老师来给你看看怎么治疗。他农村的，他不就把我记得我说这2遍，然后我就举起来了。我说魏老师，你快来看看这个师姐，这个腿怎么的了？他刺挠都睡不着觉。魏老师来了吧，把他弄到什么地方怎么调的我就不知道了，反正是。啊，原来是偷偷调的呀！啊，我到了那个第二天吧，他知道着我了，这个师姐，他说：“哎呀，你看看我那个。”我这个腿，你看今天晚上睡觉可好了，那个色就变了，基本上没天变好，还50%、60%变好了。哎呀，我这太信了。哎呀，这个长生学就这么好啊，我就开始好好学了。白天也背什么叫长生学，晚上也背，我就把它背过来。我女儿说：“妈，你不用那么认真，你就好好的做功课，听魏老师的话。”好好那个行，你这么背过来多累呀！这不我就开始尝着甜头了吗？就好好回家，就好好学，学着吧。我自己认真听魏老师说话，魏老师怎么叫我做我就做。早晨那个做功课，晚上还做功课。我有慢性的那个咳嗽，电视说那叫什么？叫过敏性的咳嗽。一背了，咳嗽起来就睡不着觉啊，上来一阵儿，完了听魏老师说，一手起一手这个，后边够不着，我从这个，从这个地方，咱们现在不咳嗽了，你说100%是不咳嗽，99%好了。我还有一个什么病呢？我从小上学是那个凉床，我据说是山东的青岛的，完了睡凉床，年年犯这里。反正反正呀，不是吃药就得吃好药。当学了长生学以后哈，我反正撑的时候吧，长生学就给我治，就一手起一手捂着了。完治着吧，撑着2天就治好了。我这一次在那个，我是这是第2次，这是第3次来了。第2次是在那个叫镇江，完了那个广东省，在那在那学吧，完了我就吹空调，我又犯了。反正这会儿我还不贴好药，反正挺厉害呀。都好像就不能这么样的，就让长生学给我治。他长生学能怎么神你知道？你正的时候他就死力给你治，完了也不用我自己搓，不是像个电炸样的，你就开开它就不出去了。我满身都是汗，也是自己一个太好了，现在好好的有。长生学真是神奇啊！希望大家吧，我这第3次我自己来了吧，我妹妹就带来了。我妹妹对学别的吧，我不会学，一说我搞传销的，我妹妹也不信吧，我就命令她，我说我给你拿钱，你必须要去，我就把她又丢了。哎呀，感谢那个
为了是个大爱，感谢大家。为了是把这个大爱啊，像太阳一样传到，照亮全世界，照亮全中国，让我们所有的人类都永远健康，永远健康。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。